9月28号晚间，高晓松前妻徐灿金更新微博，晒出了一组在海岛度假的照片。照片中，徐灿金漫步在沙滩边，享受着海水和海风的凉爽。他秀出自己曼妙的身材，十分性感。徐灿金还爆料称，这组照片是自己7岁的爱女 Zoe 拍摄的。他在微博中略带调侃地写道：“有个会拍照的闺女是多么的幸福！你们可以预约摄影师 Zoe， 只接受旅行跟拍，包机票、酒店，还要带上摄影师他娘。”网友们也都纷纷留言点赞。有网友说：“你是我心中最完美的女子，简直不敢相信这是个孩子拍的，满满的审美。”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歌声里，你存在我深深的脑